这是看好了，这是。右后不好使了，等会儿不好使了。电知道吗？电不好使啊！你看我不知道啊。你这啥玩意儿啊？啥还不知道啊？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不是你这什么玩意儿啊？啊，你电视怎的了？你找不？你找不？啊？你找不？电视。我还有线电视的，你告诉你咋回事？你找我呀？遥控不好使啊！遥控不好使啊！啊，不好使，遥控不好使啊！等会儿吧。啊，你看吧。你交的多少钱呢？啊，你看吧。你交多少钱的？遥控。我说你交多少钱的？我按着报纸啊！我说你交多少钱的？办给谁家的？这不找。啥玩意儿啊？你交的多少钱的？他问你交多少钱的网费？是不是我的？是不是我的？电话费你交多少钱的？电视啊，遥控不好使。多少钱的？啊？多少钱的网费？本呐。网费多少钱的？手机遥控。你说他俩问你吧。这边呢，找那你俩问他。来，让我看，他俩看看去吧。给我看看，这儿。走，走过来，远的。走。啊，走。这住哪儿啊？那还有多远呢？找这空。打着。那不好使啊，看着。那这不是我遥控啊！遥控不好使。这不是我的。哎，你看没电。哎呀，这不亮了吗？你看这货好使不？怎么的？电视好使，调人。调这不是我遥控，那机顶盒遥控呢？这不好使。这不是我的。遥控。这不是我的。一个人调，你调上。哎呀，你给我调上，遥控。你还有别的遥控没？你还有别的遥控没有？你不电视吗？这还行吗？不是这个。调不？别调啊！它不是这个遥控啊！还有别的遥控没有？啊？有没有啊？不是这个遥控，你家里还有别人没？你电视吗？我说你家里还有别人没？啊？还有别人没？有了。你找个别人。啊，有了。找家里还有别的人没有？啊？有没有啊？没人了，就我了。你这个遥控不是我们的，这是电视的，还应该有一个遥控。哎呦，坐着，看。还有一个遥控。啊，对。在哪儿呢？那个遥控好使不？不是这个。啊。哎呦我去！这遥控，怎么还有一个盒子呢？这怎么还有一个？不是你这干啥呢？哎呀我去了！就我的。你哪来这么多呀？是不是？给我的。谁给你的？给我的。给他拿走。老爷呀，你这打不要饭的呢？哎呀，老爷呀！妈呀！你看，哎呀！ 500，拿走吧。这电脑给你了。
个我问你，你俩啥人学会的？这光有机顶盒没有遥控呢？没有啊，这我让我这我问，你要问呢？不是，这不用，哎，这我也照一下得了，我都查一下吧。你这，哎呦我去了。你这个，宝贝儿，这个眼看来都年了，那啥，咱先回去，你别给人家说了哦。完，你先跟我回过年，等过了年完你再来找他了，行不行？那我过了年再来找他。哎，老爷啊，他说他过了年再来找你了。哎呀妈呀，快走！哎，老爷，我爱你。老爷，哎，妈，快走吧。怎么一个遥控没有？全是机顶盒没有遥控？没有。那遥控都整哪儿去了？没有。你还动它干啥呀？小姑，来，你靠边吧。哎，我找啥呢？不好使了。我那盒遥控没有了，我再给你换个盒吧。都不好使，怎么回事？行，好了，你不用管了。弄过来吧。大家的搞的，我看你愿意给我试一试，我刚又贴了很多。没事。坐着。这哪个是这里的卡呀？你又整乱套了啊！这好吧，这好了。是这个吗？这个好，那我看一下吧。玩意儿，你把这分透了，98，那不是这个，对吧？不是，这这个，对吧？再把那个。这边弄什么？用那个。另外一点，你看一下你的原产国是哪？是日本原装进口的吗？这呢，这是保证真正原产国，美国原装进口的合体品质。另外一点，还就是你的 NMN 在这个 NM 3个字母后面有2个加号吗？有2个加号，一个代表。以后，这个该用这个。这样呢，按照。对，按这个开关。按照。啊。有可能。按吧。好，这亮着了。完事儿，这个你找个胶布给粘一下，这松啊。啊，手指啊。啊，松，把这粘一下，别掉了这盖儿啊。换着。调台吧，上下调台。哎，给我换上，哎。你别摁它呀。上下是调台，左右是声音。哎。这7下边这钮别碰啊。别的钮都别碰啊！开关是个它，就啥动啊？我这。对，开关是它，完事上下调台，左右声音，别的就别碰了啊！地下不动了，就它啊，这数字键也行，但这底下这钮别碰啊！哎，我说这啊，哎，第一上，调吧，哎，这上我这，哎，这是，哎，这好上，行了吧？哎，这好上，哎，好，完事儿。这个我跟你说，你这遥控是你遥控自己丢了，你正常你应该有一个遥控啊。不行，给你好着。行了，你用着吧。啊，这别整没了啊。好了，好了，整好别整没了，别整丢了啊。给我换上。别整丢了。不知道。行了。哎，好了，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午夜。你们说碰到这样用户闹心不？哎，说啥也听不明白。有些人会认为他是不是撒谎啊？为啥有的时候能听明白，有的时候听不明白呢？其实还真不是这样。后来我打听了一下子，以前这是一个挺正常、挺好的一个人，不过后来得了一回脑出血之后，就变成这样了。这遥控找不着咋整啊？我这翻箱倒柜找了老半天，遥控没找着，这发现了好几个机顶盒。回来我查了一下子，那2个机顶盒里的卡呢，都是
已经欠费没用它了。本来我应该收回来的，不过考虑到这说话也费劲，得了，就那回事儿吧。这遥控找不着，我回去到车里给他拿一个吧。这到车里翻了老半天，还没找着这个盒子配套的遥控器。本来我想让他到洋艺厅自己买一个吧，后来合计合计，这到我洋艺厅呢也一样是费劲。得了，我给他换一套旧的机顶盒吧，也别收钱了，反正也说不明白，这到时候也是徒增烦恼。你们说是不是呢？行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